北市副市长张金鄂打房再出招，他要稽查建商的广告有没有虚伪不实，当然有，有很多，结果就发现了很多。像有的这个呢，在市府都更预定地的对面，他却打着都更的旗帜；还有的建案明明在文山区，却说成是敦化南路，转个弯像是市中心一样；有的直接幻想未来，把福德街上的建案写成了信义路七段。我们实地来到了信义路六段，可以发现继续往下走根本没有什么信义路七段，而是福德街。还有眼前这片看起来好像是万平的公园绿地，不过仔细看告示牌，这里明明就是广慈博爱园区的预定土地。建商广告耍噱头，福德街硬是要说成信义路七段，荒地当成公园，这样夸大不实的广告，台北市副市长张金鄂再出招，推动不动产经济管理规范全部都要开罚。处罚罚款并不是我们的这个本意，我们是在改善整个的这个资讯的扭曲或者资讯的没有所本这件事情。那看到的结果是现在都在改善。北市稽查134项房产资讯，结果离谱的还有呢，这建案位在信义区的都更改造特区，不过北市府说压根就没有规划过这块基地。还有这个广告打的是一楼庭园大户，结果里头50坪被查出来居然都是公社。还有业者打出呢敦化南路转个弯就会到的豪宅建案，不过实际调查以后才发现这弯可得转大一点哦，因为得上这快速道路开上5到10分钟才会抵达的文山区豪宅建案。广告上大大写着敦化南路转个弯只要百万豪宅1/2的价格，但结果是在文山区的山上。还有预估下半年房市价为涨量稳的网站，或是拿2-3年前报道资料，建商声称价格只有大直水岸住宅1/3，这些建案的宣传广告统统被北市府打了枪，要求修正，否则将开罚5到5000万元。民众下手买房前要睁大眼睛看清楚，不要被这些夸大的宣传字眼给骗了。专业新闻综合报道。